好，看一下我这边哦，这个吊环的范例啊，我们一样可以把它分成是三个部位哦，一个是圆环的，还有呢底座，还有中间连接的这一段，哦，我会分成三个部位来做。那首先呢，我会先从底座的地方先开始。好，好，我们可以开一个新的零件档。然后呢，这个底座的部分呢，我们它因为是圆柱形的，所以我们可以用旋转的方式来把它完成。好，比如说我选择草图，这时候呢选的是前基准面，一样我加个中心线给它，中心线垂直无限长，你不一定要给无限长，你可以直接画一段也可以，好，这个都没有关系。然后呢再拉条直线，从原点开始往右边，往下面，往左边，好，先做出一个大概的图形，之后对它来做一下标注，它要标的是这一段，这一段的直径10，然后呢这一段的直径20，然后这一段它又是给你标直径，按个取消键跳出来，好，它会去记上一次的做法，好，这是12，你会看到哎，这边变形了，有没有？变形了以后不要再标了，赶快先把图形先拖到一个你看得懂的形状，好，之后再去对它做标注，不然的话会越标越糟糕。好，这边是5，好，我可以做完。做完之后呢，我对它做一个特征里面的旋转填料，好，它立刻会帮我转出来。那转出来之后，这边有一些圆角，这边有一些倒角，倒角可以先做没关系。好，倒角可以先做，倒角这边因为不影响上面的图形，倒角可以先做1×45度。好，我这边的距离是1，角度是45度，选这个边，好，确定。那圆角不能先做，因为圆角等一下会跟物件做连接，你如果倒完圆角之后，这边的肉就被削掉了，所以圆角部分先不做。好，好，这边请同学先帮我完成。好，接下来呢要做哪边？注意哦，中间我们暂时不能先做，因为中间你做好之后你要往上长肉，你不知道要往上长到哪里去，所以呢我们要先做这边的圆环的部分才行。好，好，我们会选择一样草图，一样选择的是前基准面，好，要注意一下选的是前基准面，然后呢在这边画一个圆，画一个圆，然后呢我会再加一条中心线，好，一样是水平，我给它无限长，你可以画一段也没关系。好，定一个中心线给它，因为等一下要对它去做旋转，然后呢给它一个尺寸，这一段是 7.5 的直径，然后呢再去标一下直径到圆心到这条中心线的距离 18.75。再来呢再标示一下，这边也有一段中心线到最底下是 39.5， 中心线到最底下的这一段，这一段是 39.5。 那这个圆还没有做垂直放置，好，先跳出来点两个点，然后呢对它做垂直放置。好，那接下来呢我会选择完成咯，完成之后我会对它做一个旋转，这时候呢我可以把这一个圆环的部分先做出来，有没有？好，再请同学帮我完成到这里齁。